美女，美女，你怎么来这里换衣服啊？这里这么多人，刚刚那个男的都笑你了。哎呀，美女，不好意思啊，我让你笑话了。我这不是实在是没办法了嘛。我本来今天有个重要的聚会要去参加，嗯，可是我穿得好看显瘦一点吧，我那个老公啊小气得很，不让我出门，所以我只有带到这个公园里面来换了。哎，原来是这样的。对呀。哎，等一下，美女，咋了？你这衣服是不是穿反了呀？怪怪的。啊？哎呦，你看。我这光顾着跟你说话，衣服都穿反了，没发现哎。哎，还好你提醒我了，不然等下去到同学聚会那里，他们又得笑话我了。不用着急，慢慢穿。好。哎，美女，说实话啊，刚第一眼看到你的时候你挺胖的，可怎么这衣服裤子穿好以后，显瘦了二三十斤都不止哎。我都170斤了，能不胖吗？我这一身衣服啊，都是在大码女装店买的，这条裤子高腰的设计，你看我这么大个肚子，一提起来全能遮住。还是小脚裤的版型，又显腿长显腿直，弹力做得特别大，难怪呢。哎，那你看一下我这都200斤了，不知道能不能穿呢。你这种身形啊，就适合穿那个魔术裤，210斤都能穿的，而且啊才59.9块，在视频下方小红车里去看看吧。我赶时间先走了啊。